跟生到底有什么不一样？泡水的时候会冒泡的，表示它就是需要泡水的磨刀石啊；不会冒泡的就是不需要泡水的石头。可以看到金属有在下来，这个出铁很快，非常快，有点像刃黑，它基本上没什么在出浆。生的话呢，磨出来是比较雾面的感觉；鳞的话就是一条一条刻痕在上面，很明显。鳞的亮面，甚至它可以拿来做一些镜面的处理啊。生的话磨出来就是比较偏雾，然后偏狭的感觉。那磨出来的这个面也可以非常稳定，我都觉得它是一个非常适合一般家庭还有新手去使用的一块磨刀石。嗨，大家好，我是 Kevin， 欢迎到火星主厨微之旅。今天我们来讲磨刀石。最近我提到了一箱磨刀石，然后刚好里面就是今天我们要介绍的鳞跟生。蛮多人在讨论这两款磨刀石，这两款磨刀石都是 Austron 这个品牌出的。为什么要一次出这两种？然后两种磨刀石到底有什么不一样？那我们今天就一起来实测看看，告诉大家说，到底不一样在哪边？那鳞跟生目前我拿到的系数其实蛮齐的，像生的话呢，它有300、1000、3000、5000、8000；鳞的话呢，它就是从1000开始，是1000、3000、5000、8000，然后1万。系数算是蛮齐。那鳞它就没有出荒底。对，它就从1000开始。那生的话，它有出荒底，然后最高目前，我目前拿到就是到8000这样的，可能之后还会再出更高系数，我不知道，有可能。鳞上面就有写一个硬口不吸水啊，所以它可能是不用泡水的，可能有点像是刃黑这样的感觉的。那这个生的话，它应该是要泡水，它应该属于软的磨杆这样的石头。这个包装实在是有点朴实无华，实在是有点朴实无华。这个包装看得见要磨很多块，对不对？那我们赶快开始。那这个呢，它这边是有另外一个套组的。那这个套组里面是有一些配件，这里面是长这样子，有个这样子的一个组合，里面有张很可爱的感谢卡，对，然后是一块底石，然后底下就是说明书，有一个教你磨刀的说明书，然后还附一块明仓底石，对，附一块明仓，然后还有一个这个蛮有趣的，这是一个垫子。这垫子很有趣，这个垫子它就是一个就是给你磨刀用的垫子啊，就这样子摆在上面，摆在桌上，然后石头摆上来，其实蛮稳的，不太会动，对，蛮稳的，比想象中稳，比我桌子还稳。就像这样子把它这样摆上来，对，还蛮稳的。生跟鳞啊，它的石头其实都蛮小的，对，它石头其实都算是蛮小的。这个是 Defado S 的石头，你看。光是长度就比它们小很多，然后宽度其实摆上来，宽度比它们小很多。比较小的话呢，好处就是它可以比较便宜，对，然后对新手也比较友善啊，就是一块小小，然后比较轻巧，不会像这个那么大块。然后它的厚度其实也，这块石头虽然我用过一阵子了，不过的确它厚度看起来就是有差一点点，比较薄，比较小，对。那好处就是它可以比较便宜。对，这是一个反正蛮新手友善的一块石头。有趣的是它全部都是白色的，白色有好处啊，就是你在磨的时候就知道上面有没有脏，然后你要不要整平，要不要清干净什么，这都很明显的可以感觉到。对，那像我就是一个懒的人，有这种东西会逼迫我必须要把它清干净。很多人会问说，我要怎么确定颗磨刀石需不需要泡水？那这个其实蛮简单的，因为泡水只是要让它不要一直把你的水吸掉，就是你不要让它你一边磨然后一直要加水麻烦。所以有些磨刀石会希望你先泡水，那我们就来试试看吧。我们拿这2块丢进去。如果说这个石头呢，它泡水的时候会冒泡，表示它就是需要泡水的磨刀石啊。其实就是这么简单，完全不会冒泡的就不用管它了，就不是需要泡水的石头啊，不会冒泡就是不需要泡水的石头。所以呢，鳞我们就不泡了，对，反正它基本上它还是说它不用泡了，对。那生的话呢，我们就把它全部拿进去泡一下。然后另外一个方法很简单，就是这块磨刀石如果是干的时候啊，我们把水滴上去，它水在上面就是很完整的，不会吸进去。然后我拿一块生，这块生还没有泡水，试试看，很快水就吸进去了。这种就是需要泡水的石头，那我们就一样丢进去泡，泡个5到10分钟。那你说泡水是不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其实我也不觉得，因为我常常就是弄了就拿去泡，就丢在那边，然后就泡，然后去做其他事准备，其实也差不多时间了。所以我觉得还好，这件事情一直都没有很困扰我。我觉得这就很看个人习惯啦，就是有些人很坚持就是不要会泡水的，他嫌麻烦。对，那我个人是没这个问题。那我们直接现在磨生的300，这个300。
那我今天就不出动我的大套件了啦，就这样子，让大家比较清楚可以看到。这样把它摆平来，这个真的蛮稳的，我觉得不错。那我们先来磨磨看碳钢的刀吧，这把是一个白纸钢的刀，削切力很好，很快。我觉得削切力非常的好，非常的快，很快就可以磨出毛边了。但这块它出浆的量也是蛮高的，磨刀效率比想象中的好一些。我想它拿来打薄应该也是一个蛮适合的一个石头，效率很好。可以看到说，它上面其实出浆出的蛮多的。它这个你看白色的浆很多，不只是下铁屑，而且它白色的浆很多。对，这有点像墨广的石头这样子啊，就是浆会出浆出很多，很快毛边就磨出来了。然后磨出来的平面，我觉得也非常的稳定。对，看磨出来的这个面也可以非常稳定。以白纸钢来说，我觉得它磨的效率非常非常的好，很快就磨好了。虽然这是荒底啦，可是我很喜欢它的磨感，就是有磨感，然后软软的，就有磨感，不会说很滑很滑这样子。对，这个磨感很不错，非常的舒适。对于新手来说的话，这种磨感就是你比较能够掌握到你要怎么样去磨这把刀。接下来我来试试看粉末钢它磨不磨得动。它还是会吸水，可能它泡水要泡比较久一点。你看它一下就没有水了，就要补水。可能它比较会吸水一点。可以耶，虽然这是荒底啊。这是一块荒底，可是它磨粉末钢效率其实不错。它白白的很容易就可以看到说，你金属磨出来的时候呢，你到底能够吃掉多少铁，吃铁效率，对我觉得蛮不错的。这是一把 R2 的钢材啊，很不错比想象中的还要好。我会想要测这一套石头，很主要原因是因为，我现在上磨刀课的时候，常常会碰到就是新手希望买一块比较不要那么昂贵的石头，可是现在的新手很妙，他们常常都会先直接去直上粉末钢 SG2 以上的钢材，所以他们常常都会碰到说，他们要买第一块石头的时候，可能它就会有一些刀子会磨不太动，对，有一些钢材它是磨不动的，或是要花比较多时间来磨，对，而且它消耗比较快，所以我就想说来测测看这2块石头它。这2款石头它就是比较价格比较亲民一点，就是新手啊或者家庭里面一般使用是可以的。我希望说它要有一定的效率，虽然它石头没有很大块，可是它价格比较低，对一般刚入门的人来说，这是一个很好入手、新手友善的一块石头。相对我们就要来测测看它的磨刀效率，可是我现在目前看起来不错，是可以的，这个没有让我太失望。不过这是荒底，对，我们等一下试试看其他的。一块石头如果够好的话，你是不太需要花太多力气去磨的，就轻轻的磨，让它磨料去工作啊，不要一直就是狂磨这样子很累。那我磨刀其实是很轻松的，以这种价位的石头，我觉得没什么好挑剔的。这个磨刀效率真的没什么好挑剔的，很不错。那我们换下一块石头。那接下来我们来试看深的1000。那因为现在领也有1000的啦，然后我们就来做一个 A/B 对照。下半部这边我来磨深，然后上半部我来磨领。我们先把表面一层磨掉，磨到什么程度呢？磨到浆跑出来就可以了。我看，其实不错哦。有在看到金属有在下来，看可以看到金属有在下来。金属是有在下来的，那浆好细致哦，我喜欢这个磨感，超棒的。它浆好细致哦，这个以1000来说，这个浆很细耶，磨白纸钢没什么问题，效率是蛮好的。这个领了1000，我们来磨磨看。我磨前面这一段，这个出铁很快，非常快，可以看到说这个铁屑出来的。速度比那快多了，有点像刃黑，它基本上没什么在出浆。已经好了，超快的，效率很强。我们看，我们刚才没磨几下嘛，对不对？它就已经开始毛边出来了，很快。它自己本身的浆很少，几乎都是铁屑。
跟这个比起来，它自己本身的浆泥就很多了。你问我磨感吗？这个又不像刃黑这么滑，它还是有磨感的，磨感也很舒适。然后我觉得他们两边的确磨料不一样，吃铁的方式也不一样。我们会拿显微镜看一下啊，明显的就是在碳钢刀这个白纸钢上面呢，深的它的磨痕呢比较像是雾的，比较细致一点。那领的话，它的切割感会很强，你可以看到它就是一横一横的这个切痕非常明显，所以它两个的效率的确是完全是不一样的。粉末钢的，那我们一样先从深开始，我们现在都在测1000呐。其实我觉得它效率蛮好的啊，比想象中的好。哦，这个磨感真的很舒适，有磨感，然后又不会太吃，很快没几下。那我们再来试试看领的1000，这段磨深，这段磨领。哦，是超明显的，超快的。你有算50下哦？那这个刚几下？一定超过啦！哦，这超快的，对，这效率太好了吧？你在粉末钢上面很明显的，超明显的这个效率，这领的效果真的很好。的确就是领的这个磨的效率很高，对，非常高，尤其在粉末钢上面就有跳出来，因为其实碳钢都算是好磨的，那粉末钢上面其实它的整个磨刀效率就整个跳上来。然后再来就是它磨出来的痕迹在显微镜底下看的确也是不一样的。深的话呢，它就是磨出来是比较雾面的感觉，然后领的话就是一条一条刻痕在上面很明显。这样子的状态的确就会影响到说它之后的切割的感觉，那的确就跟它会不会出浆是有关系的。不会出浆的就的确刻痕就会比较明显，然后会出浆它刻痕就会比较雾一点。对，那当然它的微锯齿的形状会长得会有一点点不一样，所以你可以这2块石头去搭配的使用。那我现在想要测看它的3000，那我先拿深的3000，这段我磨深，3000它就觉得有点吃力了，感觉还没，好像好了。你有数到多少了？差不多80下。80下。对，这为什么有趣？就是它只要你那个毛边已经卷过去了，它的磨感就突然的变重。好，那我们来磨领，磨前半段。好了，所以大概少它59下，少它11下。3000来说，这样算很快呢。那我再换一面试试看。我觉得好了，好了。这次是49，就算它50吧，这样就好了。然后把深拿来试试看，磨下半段。好嘞。40下。对，这个实验有点奇妙。刚70下，在前段70下，然后后半段就一切就好了。后半段都很快就好了。对，我们没办法作假，就真的就好了。对，所以说深比较慢吗？我觉得也没有呢，对不对？好像也没有呢。我有没有比较难磨的刀子？这把也是 R2 钢的，对，我们来试试看，3000。我觉得磨不太动这一把。差不多150，那我们来换领的3000，一样150，可是没有比较明显。对，那效率我觉得并没有比较快。对，在这边没有比较快，所以他们两个效率可能会是差不多的石头。我在想，对吧？我自己测起来是这样的感觉啊。然后碳钢刀有差，对不对？碳钢刀的话，领会比较快。深会比较慢，不过粉末钢的话，好像深不会比较慢，就同样。对，差不多，这蛮妙的。好，那我们既然这样，我们就往更高系数的来走吧。那我们接下来试试看深跟领的5000它们的差异。我们先一样磨下半段，
90下，现在磨50下，好像50下就可以了。这跟我得到的资讯有点不一样，我以为它要磨比较久，结果它还蛮快的。深的话，一边90，一边50嘛。那我们换领，磨这边这一段。80下差不多，要稍微比它有效率一点点。这边30下就可以了，所以它效率还是有比较好一点点。在这种高系数，它效率还蛮好的。这个领的部分，其实我蛮意外，对它对于粉末钢其实还是有差，因为有些石头它在5000的时候就会很卡住，就再也磨不动。所以领的效果来说的话，在高系数上面，我觉得它的效果还是会比深还要再快一些，再快一些。可是有没有说差到很多，其实很难说。目前看起来是有点不一定。可是，在碳钢刀上面的话呢，这种好磨碳钢刀上面就明显的很多啦，表现的非常明显，它的差异性就很高。因为领跟深呢，它的磨料磨起来的感觉差蛮多的。领它比较像是磨出来是亮面的，那深它磨出来比较像雾面。那我们来测一下这个差别有多大。那我们用这把白纸钢呢来试试看。那我们就这一段磨深，这一段磨领。大家可以看到，它的确磨出来是雾的了。好，那我们来磨这一段磨领。哦，这个磨面的效率就很明显的不一样了。领就是超强的，磨面的效率差很多。来，我们可以看到领这个部分呢，它比较像是亮面的；深这个它比较像是雾面的，这边雾雾的。因为现在才到1000啊，这样会更明显。磨3000的，这个磨面的效率就会有差。磨面的话，的确领是快一点的，而且很明显的那个效率。磨起来很明显，那深的话，我觉得效率的确就比较没有那么明显。那我们换领，我本来有点担心这个领的，因为它不太会出浆，所以它自清能力会不会很差？不过目前用起来还好，我觉得应该比刃黑好一些，比较不容易卡铁屑。那磨面的效率真的很强，这个是领磨出来的，是亮面，深到这边就很雾面了。那我们现在来磨5000的，其实现在越来越明显了。领这边就很偏亮面，深这边偏雾面。你可以看它反射的亮面。这个亮面跟这个雾面的感觉，我们可以看到很明显，就是在越高系数上面的话，它们的领的亮面，甚至它可以拿来做一些镜面的处理啊。那深的话磨出来就是比较偏雾，然后偏霞的感觉。所以如果你喜欢就是有霞感啊，比如说你是磨碳钢刀的话，你想要有霞岩去显纹，或者是你想要今天的你的刀子呢是镜面的。对，你就可以选择不同的石头。那如果想要镜面，就选择领；如果你想要雾面呢，选择深。那我们总结一下今天测下来的结果 ，Astron 出了这一系列领跟深呢，我是觉得磨起来效率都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好。对，的确效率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好蛮多的。那深的话呢，它的消切力，我觉得蛮稳定的，就是一直都还不差。它只有到高系数的时候呢，领会比它效率再好一些些。然后在碳钢的部分的话呢，碳钢刀以现在我今天测试的白纸钢来说，2把白纸钢的刀子都是领的效率是比较好的，而且非常非常的好，好的非常多。粉末钢的话就比较没有体现出来差异在哪里。那主要是他们削切出来的削切方式有点不一样，所以在效率跟研磨出来的效果会有一点点不一样。那大家就自己去选择。那以新手来说，我觉得这2块石头其实都还算友善。对，都还算友善。主要是看有没有出浆这件事情的话呢，深的出浆的量是比领多很多的。那相对它磨出来就是雾面的。那通常啦，以出浆的量来算的话，通常就是出浆越多，那最后研磨出来的切割感会好一些些。还是要看你自己要切什么东西啊，其实不一定。我们就拿一张报纸来看看好了。
那我们刚刚是下面这一段是用生嘛，对不对？上面这段是用磷嘛，对不对？那我们来切切看报纸。诶，这切割感不太一样。以我目前这样子随便磨一下啦，磷的切割感似乎会比生好一点。以切报纸来说，对，最后还是要看你切什么。其实都蛮好的。磷的话，可能因为效率比较好一点，所以它这个切感很不错。以我自己的手感来说，以切 A4 纸来说，可能就是生会比较好一点。对 ，A4 纸的话，生会好一点。对，切报纸的话是磷这边会比较好一点。你用不同磨刀石磨，然后切不同的东西，因为它锯齿的形状不太一样，所以磨出来的切割感也都会有稍微一些不同啦。这就看你自己要去取舍。对，然后再来我们回到出浆这件事情呢，生的因为会出浆，所以它自清能力非常的好，很完美。但是呢，相对你会出浆呢，就是它比较会消耗。比较会消耗呢，它就比较容易凹。磨久了之后呢，磨刀石可能就会开始不平整，那你就要比较常去整理它，去把它磨平。对，那磷的话呢，因为它几乎不太会消耗，所以你其实可能要整明它的时间就会这个间距可以拉长一点。不过我还是建议大家就是尽量用完就整平啦，好不好？磨感的话，生的磨感是我非常喜欢的，就是一个很有反馈的一个磨感。对，它不会说很卡，可是也不会说太滑。对，那磷的话呢，它是比较像是 D-Battle S 这样子的磨感，就是稍微有一点点滑，可是也不会像刃黑这样子滑到乱七八糟，就是你找不到手感。所以这两款的磨刀石呢，如果是完全的新手的话，我会推荐生。就是你还找不到自己要怎么去研磨感的话，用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选择。那磷的话呢，它就是稍微比较滑一点。如果你比较喜欢偏滑一点点，可是它还是没有刃黑那么滑。如果你想要偏滑一点点手感的话，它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它其实很像 D-Battle S 跟生平活底石这样子的感觉。今天我们用磷虽然没有用很久啊，所以自清能力我目前觉得是 OK 的，就没有到很夸张的不行。对，那生的话，自清能力完全没问题。那磷虽然它不太会消耗，可是我觉得今天用起来它的自清能力也没什么问题，对，还算不错。然后稍微偏硬口这样子，磨感这个偏硬口到底要怎么去形容？因为我觉得其实主要还是石头回馈给你的磨刀的阻力的感觉会比较多一点。对，生的话会多阻力感觉稍微多一点，磷的话稍微少一点点。那它没有到超硬口，超硬口的其实我自己也不是很喜欢，就是我自己的那个喜好啦，这是大家每个人喜好不太一样。那磨感这件事情其实蛮看个人的。那不论什么时候，我都觉得它是一个非常适合一般家庭还有新手去使用的一块磨刀石。第一个就是它便宜，入手简单，你不用一下子就去买一块那么大块的石头，然后不确定自己到底会磨几次。然后一般家里面的刀子也没有到很长，对，不一定会有这种240的刀子，所以这个磨刀石的宽度呢，其实没有很影响到你的使用。然后加上它效率其实是够好的，磨粉磨钢是没有什么问题的。从经济的角度跟从效率的角度来说，这都是一个很不错的磨刀石。你要问我磷跟生哪一个比较好吗？我觉得真的没有办法去比较，因为它们各有长处，对，那各有各的特性。其实我觉得你可以搭配去使用啦，就看你要磨什么刀子。对，那我觉得完全的新手就是买生，就没有什么大问题。那如果你真的很想要镜面的话呢，又想要高效率去磨碳钢刀子，或者是磨到高系数的话呢，你粉末钢需要磨到高系数的话呢，那你就买磷这块磨刀石，对，它是一个效率非常好的磨刀石。然后它又不像虾印出的钢岩锌、钢岩灰这么薄，你可以看到它厚薄度其实比虾印的钢岩锌、钢岩灰都厚非常多。所以你买这一块呢，第一个它比较好架，然后不容易断掉，你们不会磨一下就消耗到不能用的状态。那钢岩锌、钢岩灰都还蛮薄的，所以呢就会比较可惜一点点。对，所以它虽然是便宜啦，对，两个价位可能会差不太多，可是这个我宁愿买厚的，不管你要不要用多久啦，反正买厚的一定是会比较好一点点。太薄的有时候我觉得很难固定啊，尤其磨到后期的时候很难去使用这样。那这个石膏券哪边买呢？那我们就放在底下资讯，底下的 YouTube 购物这边你会看得到，我们会把石头的资讯放在这边。
对，大家想要买的话可以去那边买。如果你对磨刀石呢有更多问题的话，可以到底下留言地方留言，对，跟我们一起讨论，或者你对磨刀有更多想法，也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那也可以加我们的LINE社群，里面很多有趣的人可以跟你讨论各种磨刀的东西，还有各种劝败的东西。对，在里面记得一定要先讲预算，好，不然你就会直接被推到一个最高的天花板去。欢迎大家给我们超级留言，会加入我们频道会员，让我们可以买更多磨刀石来磨给大家看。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欢迎订阅、分享、按赞、抖内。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拜。